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，每礼拜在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。大家应该都还记得，去年底南韩前总统尹锡悦无预警宣布戒严，让南韩一度陷入动荡不安。他后来也遭到弹劾，正是在今年4月下台。因此，总统大选呢要提前到6月3号举行。现在的南韩内有经济停滞、物价高涨、生育率低落等问题，外有美国的关税战、北韩的威胁，还有该怎么平衡对中国和美国的外交关系等等课题。而且也因为尹锡悦的戒严风波陷入严重的社会对立。那这一集呢，就来看看即将到来的南韩总统大选主要候选人是谁，他们在关键议题上各自提出什么立场，目前谁的赢面比较大呢？目前呼声最高的候选人是最大在野党共同民主党提名的李在明。现年61岁的李在明是现任国会议员，出生在弱势家庭的他，本来是人权和劳工律师，后来转而从政，是进步派的代表，先后当选城南市市长，以及属于首都圈的京畿道知事。他曾经在2017和2022年2度参选总统，其中2022年跟尹锡悦对决，最终却以不到1%的得票率落败，是南韩史上差距最小的总统大选。在尹锡悦遭到弹劾下台之后，如今再度挑战青瓦台的总统宝座。됐습니다. 우리의 민주주의가 위기를 맞고 있습니다. 기필코 이번 대선에서 승리하겠다는 각오로 오늘 우리는 모였습니다. 属于保守派的执政党国民力量党则是推出了73岁的金文珠，他是从政35年的资深政治人物，曾经在尹锡悦底下担任劳动部长，之前当选过国会议员、京畿道知事等职位。他反对弹劾尹锡悦，高举反李在明的大旗，希望替保守派守住政权。除了执政党和在野党的2大候选人对决，这次南韩大选还有代表年轻保守派的改革新党候选人李俊熙。现年40岁的他，曾经以36岁的年纪当选国民力量党党魁，成为韩国史上第一个不到40岁的主要政党党魁。但后来呢，退党成立改革新党，成为第3势力的代表。尹锡悦掀起戒严风暴，引发韩国社会对立之外，今年以来，美国川普政府又发动关税战，实施高达26%的对等关税，让南韩民众对经济前景充满不确定性。从官方到外部机构对2025年的南韩 GDP 成长率预测只有1%到1.8%左右。在此同时，物价呢却持续走高，南韩央行预估全年消费者物价指数的涨幅将会在1.9%，比经济成长率还要高。民众普遍感到食衣住行的生活成本上升，但收入却跟不上，压力相当大。该怎么振兴经济，成为重点议题之一。李在明主张政府必须打造公平公正的经济结构，主导经济振兴，大力投资 AI 和半导体产业，但同时呢，也重视市场监管，优先照顾民生，扶持中小企业，也要防范大企业的违规行为。那反过来说，金文珠虽然也主打经济，但政策完全不同。他认为应该要建立自由发展的经济模式，减少政府管制，提升企业自由和创新投资的能量。那针对美国的贸易谈判，两人也有截然不同的主张。李在明痛批，在贸易谈判中，如果只想单方面获利，那不是外交，而是掠夺。主张韩美应该建立互相尊重的外交合作模式，不要被美国设定谈判进度。如果南韩做出让步，也一定要换取美方具体的关税妥协。而金文珠则认为要把所有跟美国的议题绑在一起协商，除了双边贸易之外，例如驻韩美军的防卫费用分摊问题、采购美国武器以及考虑进口美国天然气等等，通通可以作为协商谈判的一部分。而谈到外交政策，两位候选人的意见也截然不同。中国是南韩最大贸易伙伴，美国则是最大安全伙伴。如今中美关系陷入紧张，夹在中间的南韩该怎么办呢？李在明认为，韩美军事同盟关系固然是国安的支柱，但不能把所有筹码都压在韩美关系，也得发展对中国和俄国的关系，要多边平衡。李在明去年曾经说过，无论台湾海峡发生什么状况，两岸关系如何发展都与南韩无关，不需要太刺激中国，因此被批评太过亲中。他在今年的电视辩论会上强调，亲中标签不恰当，应该说是以国家利益为优先，可以同时跟中国和台湾都相处融洽，不必太过介入两岸紧张。
那相较于李在明不选边的态度，金文珠则是主张要坚定维护和深化韩美同盟，这是外交关系的核心。例如，川普政府对于南韩应该分担更多驻韩美军的成本，他认为可以提升一定比例的负担。如果美国缩减驻韩美军规模，可说会直接动摇南韩的国安。北韩在2023年底放弃与南韩和平统一的长期政策，而是把南韩定义成敌对国家。过去2年来也发生北韩空飘垃圾气球到南韩，南韩也恢复对北韩星战广播等状态，关系陷入紧绷。李在明认为，为了让情势降温，应该要停止星战广播、发送传单等等动作，并且恢复军事热线，重新建立信任感。而金文珠则是强硬许多，主张要强化威慑力，争取美国的轰炸机、航母等战略资产长期进驻，以及在韩美防御条约当中追加核攻击保护协定，也就是如果南韩受到核武攻击，那美国就要以核武还击，希望让平壤当局不敢轻举妄动。另外呢，还希望透过与美国技术交流，研发南韩的国造核动力潜艇。 이제 국민과 당원 동지들께서 정권 탈환을 통해 새로운 나라, 진짜 대한민국을 만들 기회를 주셨습니다. 체제를 부정하는 극단 세력이 나라를 휘젓지 못하도록 하겠습니다. 자유민주주의 대한민국을 굳건하게 바로 세우겠습니다. 谁会是下一任南韩总统呢？在2大党提名候选人之后，李在明的民调支持率始终对金文珠维持双位数的领先，甚至还一度拉开到20%。只有在5月中的电视辩论会之后，一度拉近到10%以内。不过选前最后的各家封关民调显示，李在明重新拉开跟金文珠的差距，以4成多对3成多，取得10%到14%的优势。虽然保守派一直有声音主张，为了不要让进步派的李在明当选，年轻保守派李俊熙的第3势力支持者应该要把票转而投给金文珠，但新旧保守派整合的现象并没有出现，甚至以封关民调来看，金文珠加上李俊熙的支持率都还不足以超过李在明。外界分析，一方面李在明把民生经济放在第一位，同时主张以国家利益为主的多边平衡外交，成功拉拢中间选民；另一方面，不少民众因为尹锡悦的戒严风波，对执政党极度不满，认为一定要实现政党轮替。总之，代表韩国进步左派的共同民主党，很可能在前总统文在寅之后重返执政。国大风吹，我们下回见。上一期节目我聊德国的最大在野党另类选择党，因为被认定是极端政党，那如果政府或国会去启动取缔程序，有可能会被判违宪，遭到强制解散。那就有观众问了，如果另类选择党被强制解散的话，要不要进行补选？那如果要补选，执政联盟是不是还要重组？对，毕竟另类选择党被强制解散的话，那他在国会和地方议会所有席次都会空出来，必须要进行补选。那德国国会也就是联邦议院呢，总共有630席，那现在另类选择党有151席之多。那这151席重新补选的话，政党板块一定会有所变化。但不出意外的话呢，基民党基社党合组的联盟党大概还是能保住第一大党的位置，只是后面的排名就比较难说了。那考量到社会民主党5月初才刚刚同意跟联盟党合组执政联盟，这个组合是有可能。不过像这种假设性问题啦，实在也是很难回答。我看国外论坛呢，也有人认为，如果补选的话，左派政党也是有可能过半呢。然后呢，马上就有人说，社民党虽然传统上是比较中间偏左啦，但从过去记录来看，搞不好宁愿跟基民党合作，也不肯找绿党左翼党这些更左的政党合作。但总之这些都是假设另类选择党会被取缔，而且会被判违宪，遭到强制解散，才会要补选嘛。现在看起来呢，另类选择党被发起取缔的几率并不大。好，如果你对今天的影片有任何想法，想听看我们的意见呢，请用“汉威跟你说”这个 hashtag 来留言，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。那影片最后呢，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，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，每个一杯咖啡的钱就可以加入频道会员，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，还有会员专属影片可以看，大家不妨考虑一下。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支影片还不错，也请按赞影片、订阅频道、开启小铃铛，这有所通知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。